花菜。Maggie 老师，为什么这些灰彩都要穿衣服啊？灰彩是不是爱白才有计效？白大家嘛较爱较水，跟咱人同款。敷这个面膜是进口的专利的，很开看是很白。要安怎看讲这安怎是成熟呢？就是2个手掌大就是好了。现在是白花椰的产季，你看这是青管的哦，青管的白花椰真好吃。咱这摆来比较哈，这就是面膜没敷到啊，它就晒到太阳就变黄。这个就面膜敷得很透彻，所以这个就比较白。所以花菜就是爱白才会好吃。你看这样你这花菜，即摆是生产期哦。但是食袂了要安怎？食袂完爱做古早味花菜，甲伊拍干浸水吼，会使去烫皮卡，也是讲煮汤。你若有好物件要卖钱，找要去。